我们拳馆的特色就是实用，全部教的是干货嘛，没有那个就是其他花哨的东西嘛。首先是培养他们对拳击的兴趣，有兴趣了慢慢他就会喜欢，喜欢了慢慢就会提高。是想参加比赛的，就通过一段时间的训练让他提高实战能力。上步要会上步啊。还有一类会员呢是想来健身的，那我就让他训练个3个月，身体的素质啊、力量啊、精神面貌会比以前有很大的提高。一开始就是我，因为我工作比较忙嘛，就是说每天会工作到很晚，然后就是体型上的变化也是比较大，就一度长到了160多斤。我后来就是说想改变一下自己，于是就是想抱着试试看的态度，就是说来到了这里。刚来拳馆的时候，就第一堂课是前直拳，这是一个前直拳，我练了10节课，就甚至第8节课的时候，西老师跟我说：“哎，你拳打得不对，可能要重新学。”我就有点崩溃了，其实，但我内心其实就觉得特别佩服这样的教练，就觉得他是一心一意的想把一个学员的技术教规范，他并不是觉得说你打开心就好了，他希望你打的是对的拳法。我当时觉得一定要在这个拳馆坚持下去，一定会学到东西。我当时是在一个健身房里面，然后看到一个就是拳击爱好者嘛，他也在打。哎，我说你打得挺好，能不能教教我？后来他就把我带到那个新高峰来了。对，拳击刚开始的时候，其实我看着的时候还是有点害怕的，因为我感觉这拳头打在身上会感觉蛮疼的。但是慢慢的接触拳击，发现了真的是很喜欢拳击的。对，拳击感觉是一个勇敢者的一个运动。我感觉就是每次比如说我工作完之后，我来到新高峰，我就特别开心，有自己的朋友，有自己的兄弟姐妹在一起，氛围特别好。那我们的馆主谢老师啊，他不单单是教我们拳击啊，他更对我们的生活也是有所帮助的，是一个拥有大爱的一个人。我的内心的想法就是我能不断的提高自己，短期加强的话就是我的身体素质，还有就是一个基本功，还有一点就是我特别希望能像职业选手一样在擂台上酣畅淋漓的比一场赛。主要是能够通过比赛提高水平吧，成绩是暂时的，能够提高水平才是最主要的。他们的水平的话，应该在业余里面算是一流吧。啊，李天才18岁，对，在读大学。他的梦想就是做一名职业拳手。等我到了上海读大学之后，我就选择了来到新高峰这里来进行训练。我非常想打职业，我知道我自己现在的技术还是蛮差的，但是我还是非常想通过自己的努力去达到自己的目标，一直进行自己热爱的这个事情。一开始我家里人非常不同意，我爸爸是因为感觉我总感觉他们大人是感觉拳击这个东西算不务正业吧，打拳。但是后面当我继续打下去的时候，当他们看到我的努力，我每天拼命的付出，然后包括慢慢收获的一些成绩的时候，他们就现在慢慢开始支持我。第一场拳赛到现在的话，前面是基本上一直在输，直到第一场胜利产生之后，后面就基本上就是差不多一直赢这样下来。它并不是一个质变的一个过程，而是一个量变的过程，像练基本功一样，一直练，一个累积的一个状态的一个变化。你如果你想获得成绩，你一定得挨住前面对失败的一个承受的能力，才能慢慢有后面的胜利出现。我就特别喜欢这里的氛围，因为我感觉西老师包括我们的队友都是非常有理想，然后包括热爱拳击的一群人。像西老师的话，平时也像我们的父亲一样，像我们所有人的父亲一样，我感觉真的很温暖，又让我有了继续打拳击的一个动力。